Nice Uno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胡一天。感受其实特别的震撼，我觉得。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场馆里，它上面还有很多有意思的布景，特别震撼。种草的单品就是 Paddle Tote 的那个托特包，因为它很美观，然后它有一些比较简洁的设计，然后兼顾了收纳还有便携。今天穿的是一个亮面的这种丝绸绒面的一个材质的衣服，然后我觉得刚好也契合今天的主题，就是如果有光影洒在身上的时候，就会像水面一样波光粼粼。其实我日常中的穿搭会比较随性一些，就会比较偏休闲一点。出门的时候必备的单品，首先能不出门就尽量不要出门了，然后如果真的要出门的话，可能还是要做好防晒吧，就比如说帽子啊之类的。其实我第一次来巴黎，然后巴黎给我的印象一直都是一个很浪漫很时尚的一个城市。对我来说，我的时尚的敏感度我觉得还算比较低的，但是饰演了这样的一个角色之后，我会比以前肯定会多更关注时尚方面的一些资讯。然后这个角色给我的感觉的话，他会像一个比较典型的处女座，就他对一些细节会很挑剔，但他对自己的一些想要的东西或者在意的点，他会非常的执着。第二次演古装呢，肯定要比第一次更有经验，但是还是相对陌生一些，因为相对于现代民国戏的话，拍摄古装的经验还算是比较少。然后这次饰演的角色呢，他是一个世子，就是王爷的儿子，所以他也算是一个贵族，但是他很小的时候因为一些变故，他被送到边境去戍边了，所以说也是一个比较复杂的角色，就是像一个有军人气质的贵族吧。首先有趣的弹幕会吸引到我的注意，而且我追剧的时候我也是喜欢开弹幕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也是算跟大家一种比较好的有趣的互动方式。下半年主要还是扎根剧组，然后偶尔出席一些时尚活动。谢谢。